虾尾有没有十元？肉还出来呢。小鸡排走一个。一斤的大海螺，能不能给我一个小红心？来。嗯。苦线，撕下来。肝不要，剩下的都可以吃了。太过瘾。鸡排，能不能给我刷掉去呢？一斤的巨螺，来一个，这样不过瘾。把苦线撕下来。虾尾必须这么吃啊，越辣越好吃。过年了，这龙虾尾属实太贵了，来一个吧，老铁，别忘了给我一个双击啊。